人银行中体内多畜生，制服银行的最好办法是什么？银邪是所有祸事当中最严重的一种，这是一个非常普遍的问题，也是佛门当中最重要的戒律之一。尤其对于男性来讲，所谓欲念都是心中妄想而来，不论是在家的居士又或者是出家的僧人，都要警惕过度贪图肉体上的想。正所谓如以银身求佛妙果，纵得妙物皆是银根。如果你经常喜欢同一些露骨的文字和画面中寻找欢乐，认为自己的乱来是风花雪月风流倜傥，甚至频频流连于欢乐场所，亦是无法自拔，早晚必会收获损得消福的恶果。古德曾云，人最难戒者莫过于邪，因为人很难克制住贪欲，一旦升起邪淫的念头，就会聚集各种罪恶的想法，当淫念越来越重时，就会容易走向万劫不复的地步。为了一时的欢乐，不知要招来多么惨烈的灾祸，即便是凡夫俗子也不能置若罔闻。尤其是当今之事，阴风盛行，世风日下，伴随着国内各种偷拍约拍事件的不断发酵，敏感的人都能感觉到，如今社会中诱发邪淫的外援处处皆是。除了广告、电影、剧集、动漫作品中的软色情，还有近年来直播平台的迅猛发展，社交媒体上形形色色的一些擦边视频都充满着挑逗性，对每个人的心造成不同程度的污染。事实上，这都是资本和消费主义精心布置的罗网，其目的就是为了培养一批有能力并且愿意为情色内容付费的用户，好让普通打工人、各行老板、政府官员都涉足其中，通过口口相传及不断被分享的二维码去助长纵欲的风潮，何尝不是对每个人的前途命运产生了极大的负面影响。在发达泛滥的色情产业席卷全球的同时，国家和社会的兴衰是在固定的规律中循环进行。比如传统文化的失落，国民道德底线逐渐下滑，毫不夸张地说，人们心里邪淫的念头一旦被勾引出来，往往会伴随于社会暴力、犯罪等恶性因素的蔓延。当肤浅的提倡纵欲的思想被越来越多的人接受，就释放了一种社会群体堕落混乱的明显信号。邪淫过重会沾染什么因果？如何找回损耗的个人阴德和福报？正所谓天下人往来熙熙，皆为名利财色。如今社会上依旧充斥着大量见不得光的、见不得人的、卑鄙无耻的、肮脏下作的、违法乱纪的勾当，包括淫秽的小说、漫画、游戏、有声读物的，可以说这是一个遍地都是诱惑的时代。但只有独善其身的人才能够得到真正的圆满。接下来我们将从禅与禅宗的角度来和大家共同探讨如何有效地戒除邪淫。首先是清心地，达摩祖师言，只言见性，不言淫欲，纵有习于不能危害。对于大部分来说，心地能清，戒淫就不会生。不过要想把身体修到精满不思淫的水平，时时刻刻始始终终都保持不生邪念，就要在保持精神充沛的前提下，多多阅读圣先贤的著作，聆听圣贤的教诲。此外，因果报应的书刊也需常看，只有这样才能洗涤自己的心灵，在问题将要产生还未产生的时候把问题解决。同时诵读太上感应篇、玉历宝钞等经书，对于保持正念是非常有效的。千万不要等这个妄想邪恶的念头发展壮大，再去早晚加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太上清净经的，因为欲望的能量是一股非常强大的能量，当你心上破了一个小口，就会有无数的洪水猛兽从里面钻出。楞严经里记载，除淫即是净性身，道德高尚是心理健康的基础，因为淫心往往最能牵动人的六根，精神富有则是心理养生的重要因素，努力修行恢复自性清净光明，才能源源不断的福气。总的来说，圣道跟世间法是不能共存的，人有一定的欲望不可怕，可怕的是无尽无休。之所以说淫欲太重的人会遭到惨烈的果报，是因为人的这颗心就是一切言行的最高指挥部。道教认为一切唯心造，心生则欲生，心静则欲灭。佛陀则在楞严经中开始说，淫欲是轮回之根本，所以凡夫俗子都应该在减少欲望上去努力。有道是若不断淫必入魔道，张志顺老道长曾分享过一个经验，改变一下饮食结构对于保持清心寡欲非常有效，这主要是因为饮食会影响思想，思想会影响行为，所以佛教和道教或多或少都有一些饮食上的戒律，比如过分影响情绪的食物少吃，甚至是不要吃。在修行的过程中，保证心态的良好是清心寡欲断除邪淫的关键，因此修行者的日常饮食往往是清水煮菜、青菜豆腐之类。一方面，草本植物里的营养对免疫系统有很大的好处，另一方面可以将蔬菜进行开水烫后就食用，有助于我们保持清醒冷静的头脑。再者，不放油盐等任何调味会使人各种欲望减淡，现在人长期大鱼大肉喝酒，已经把自己的身体搞得长期处于亚健康，导致各种欲望随着口腹之欲一样变成了无底洞，间接促使荷尔蒙长期居高不下，身体虚弱，精神萎靡，
倒不如尝试吃素食调理下身心健康，再配合运动消耗掉原来多余的杂念。如果一下子不习惯，第一天先拿出一餐来，或者通过饮食上的合理搭配达到营养均衡，再进而增加到一日三餐都吃素食。用一颗慈悲心保持一生一世清净如素的坚守，用一颗平常心减少起心动念中的邪淫想法。俗话说，色字头上一把刀，石榴裙下命难逃。当你试着把心中的目标、渴望、杂念等等都放下，集中精力去做好一件事时，就会发现原来邪淫是非常容易损耗精气神，所以好色之人往往都是夭折短寿。这个过程就是一个天理与人欲的斗争过程，就像我们打游戏时闯过的每一个关卡一样。值得一提的是，戒邪淫最好的是树立畏惧邪淫恶报的因果观念，好比见色而起淫心，暴宰妻女，这个贪嗔痴三毒都是害法身慧命的，这个刀是杀人不见血的刀。即便这种念头建立在我们内心里面极其隐晦的一种状态之下，也会让人败德、败身、败家，这就是物质世界的因果法则。如果在这个时候认不清、看不破，依旧沉浸在自身营造的幻想和陶醉中的话，那么就只能折损自己的福报来抵消了。